狗吠外贸教程 YouTube 推广工具里面，我认为最有效的就是我们狗吠的 YouTube 多频道群控软件啊。因为什么这个软件是最重要的？因为你现在你去做 YouTube 推广，可能你还会以为这个什么新玩意儿，哎呀，视频营销我要玩一把，对吧？实际上我告诉你，很遗憾，你做 YouTube 推广已经玩了10多年了。如果你10多年之前开展的话，那只要做单英语的推广，恐怕你现在订阅数都已经过千了啊，那个频道的内部流量都很不错。但是现在的话不行啊，你现在后来啊，你 late comer 啊，那么我们既然来晚了，我们应该怎么办呢？我们必须比做得早的同行做出更大的努力啊。那这个世道就这样，你要么就是做第一个吃螃蟹的人，那你10多年前你做 YouTube 推广的人，那个绝对是怪胎，对不对？因为很多人可能连 YouTube 啥东西都不知道的情况下，你的同行有些聪明人他已经想到，到 YouTube 上面去发产品视频啊，那这不是吃螃蟹的人，这是什么呢？对不对？你现在你去做，既然晚了，说明什么？说明你错了呀，啊，说明你已经错过了那一段啊。那么做多语种，你做多语种，因为你做的早的同行，他现在比如有一定流量，他也比较自满，对吧？他就会比较忽略多语种的推广。实际上多语种推广效果很好啊，我们国飞的会员参加 Plan A 的反馈都很好啊，尤其你做一些机电、机械的啊、自动化这种产品，一般来说你这个做下去，一般1-2个星期询盘就会来，我们都有会员都会反馈啊，因为没办法，你这种机电类产品它外商很多，它直接会在 YouTube 内部搜，不光在谷歌去搜啊。那么你这做你去布局多语种啊，你多语种你布局，像我们有支持41个频道，多语种频道同时群发，那个效果肯定好啊。那么你利用我这个系统你去做才会做成功啊。有的人说我不参加你狗吠，我自己去做多语种有什么了不起的，我还能做，好吧，你去做吧。我告诉你，你的账号肯定会被封掉啊，因为你没有入行，你不知道这个 YouTube 的社区准则是怎么规定的，哪怕你知道了它的社区准则，你也是做不了的，因为你没有工具啊，对不对？就像一个螺丝啊，在那里嵌在木头里边，对吧？你说我说你把这个螺丝给拧出来啊，就把它拧出来就行了嘛，对不对？讲是很容易啊，但是如果你手头没有一把螺丝刀的话，你怎么拧出来？你怎么拧也拧不出来，一定要有工具，对不对？所以说这个就是同样的道理，这个工具我们就会提供给你，对吧？那么你有了工具，有了培训，有了售后技术支持啊，这样你去做才会有效果。好，谢谢大家。